随即步行不便，随即右掌内收，右脚随即提起，弧形绕上一步，呈双阴标掌打出，呈双龙探海。两臂内收，两手外旋，使成双阳标手，转结成双只朝阳手。随即步行不变，随即右掌内收，上挑外旋缠手，向外摇格，左掌变成鹤翅掌，使掌心向上，向左摇格，这叫做青龙，这叫做中盘摇的青龙出水。右掌里收，向上摇，向右摇格，左掌随即在外旋时，掌心向上，同时两手同时向右摇格，呈青龙出水。左右鹤投手，从左前臂下方穿过，向右斜方穿出，这叫右一枝梅花。右拳外旋里收至右腰际，左拳向左前方冲出，这叫左将军出手出剑，目视前方。右拳外旋，左拳向左前方冲出，这叫将军出手出剑。左臂外旋屈臂，从右前臂上方向前推出，右拳回收，这是霸王开弓姿势。左弓臂里收至左侧，右拳向前冲出，呈将军出剑。
两拳成掌，右拳里收，左掌向前推出，称为孩儿抱斗式状。这是孩儿抱斗，目视前方。呈上式，脚右脚尖收回半步，起点地面呈白鹤髻角，左手呈立掌，右拳收持左肩向前平推于胸前，称为将军挂印，这叫请拳的动作。右脚退步成平马，然后两掌里收成虎爪，往下按压，顺着这个螺旋进成半月沉江。左脚向右脚并拢，上身起立，两手贴于大腿外侧收势，
刚才我们所演练的这一套叫七步三战，这个七步三战是咏春白鹤拳最基本的入门的套路，也叫做拳母。所谓的拳母，就是有了母才有子，有了装马门户手法的稳固，枝叶才能够繁茂。因为这个三战是通过进三步退三步然后再进一步，这个收势的动作有七步的走法，七步三战。他讲究子午中正，要求一切从子午中线变化。通过了七步三战的这样练习，使身法步法手法装马功法这些得到了基本的训练，系统的训练，奠定了学习咏春白鹤拳的基础。这叫孩儿捧花的动作，这时我们两个人相对的站立着，如果要把对方推倒的时候，我就可以出其不意的出一脚踩他的脚尖，然后发力用孩儿捧花推他的胸部和腹部把他推倒。这个动作这就叫青龙出水，当对方来拳时，我左手上格用踩手摇格，当对方右拳出来的时候，用右手一只梅花把它挑开，左拳来的时候我用左手看，就是这样。当对方提腿撞击我的时候，我们可以这样用孩儿抱斗的姿势，这样把对方发出